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ou。 新推出的 DLC 合约专家中，各位可以跟富兰克林从公共电话接暗杀任务。本周电话杀机报酬两倍，原本报酬85,000，加倍一口气变成170,000，听起来是不是蛮不错的啊？假设5分钟能过一场，1小时赚200万也不是梦想。不过实际上电话杀机打完一场有20分钟冷却时间，所以没办法连续赚这个两倍。但是没关系，今天来教大家如何取消这个冷却时间。示范之前，先简单的讲一下这个电话杀机要怎么接。首先买了事务所之后，主线任务是要帮德瑞博士找回手机。先顺着主线解。到了能接保全合约之后，先解一次保全合约。我解的是第一个歼灭帮派的任务。过关之后，布兰克林会打电话来。收到这通电话后，就去找公共电话。公共电话会在洛圣都的某个地方，你得自己找，要走到附近，小地图才会出现公共电话的图案。然后就可以去接第一次的电话杀机。第二次之后，就不用这么麻烦了。
可以直接打手机给富兰克林。当然要先好好完成第一次的电话杀机才行。如果没办法依任务要求的方式完成暗杀，就会像这样只能拿到基本报酬15000。如果能依任务的要求暗杀成功的话，则会多额外报酬70000，共计85000。再加上本周的两倍，则可以暴增成170000。3分20秒赚170000，真不是开玩笑的。那么现在正式来示范如何取消掉冷却时间。先直接打电话给富兰克林看看。可以看到有冷却时间的讯息。那么先回到故事模式。接着载入随便一个游戏存档，读取好之后就可以重新上线了。再打电话给富兰克林。Magic， 冷却时间消失了，能立刻接下一次电话杀机，那当然就再打啦。
So I say we bring some karma to this evil ass bitch. Take her out, and our clients will give us a nice kickback when justice takes its course. But look, she's at the golf course right now, playing around to celebrate in advance. Your outfit should still be at the clubhouse. I suggest you go pay her ass a visit.哇哦！这次2分10秒就完成了，再次爽赚17万，各位也赶快试试看吧。如果有任何问题或建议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。那么觉得这个影片很有用，想看更多类似影片的话，别忘了订阅加小铃铛，才能第一时间收到影片通知哦。那么今天就到这里了，下次再会。